大家好，我这里是701班的第3组，我们的标题是阿公渔船。为什么？我先问一下各位，有人有搭过船吗？然后举一下手。以各位的面相来说，你们有晕船吧？你们应该有晕船吧？再来讲一下我们这个标题的由来，还有为什么我们要采访我们组员黄圈明他的阿公。他的阿公只是一个造船厂的员工，那为什么我们要采访他？也不是什么大老板，因为我们基隆渔港那么多，渔夫搞不好也很多嘛。然后圈明他阿公是造船的，所以搞不好我们现在这边有很多人坐过的船都是由他一手打造的。然后他同时也是靠这个来养家糊口的男人。我再讲一下我们做这份报告的过程。一开始我们要采访圈明阿公的时候，我们是用线上采访的方式，因为那时候疫情太严重了。然后陈时中部长也很体谅我们，让我们停课线上采访。然后在采访之后，我们3个组员分别是周鼎恩、还有林瑞轩，还有我跟林依晨。我们在线上等了30分钟，然后最后他们才上线。然后黄圈明就丢给我们一句说：“抱歉，我刚在用网络问题。”那我们也没办法，就只原谅他。毕竟每个家里面都有一些问题。然后我们线上上课结束之后，我们回到教室讨论我们要做什么，比如说导演、组长还有这些东西。我们在讨论的时候，我们就把最辛苦的工作丢给我们那个组最聪明的人，也就是黄圈明。让他做担任最辛苦的工作，然后还要同时做2段报告，也是觉得有点对不起他。然后到最后说，我们某个组员在做连奕成，他还跟我说，我报告还没写，怎么办？然后我也没办法，就只能让他自求多福了。我阿公出生于民国38年，他出生在基隆，然后他因为当时戒严时期，所以一直平淡过日，直到遇到我阿嬷结婚后，为了养家糊口，才去阳明海运考证照，然后考了6张，有铁工、焊接、吊车、起重工、制图还有电工。考完了以后，他去台船跑船。顺便说一下，台船设立于1973年，是台湾最大的造船公司。然后他考完后去台船跑船，跑船的定义是一次8到10个月，然后没有休假，需要每个人都要值班，要把自己的业务和各自的事情做好。跑船必须本科班出身，需要有受过专门训练和最低训练时数和专门执照才可以上船。他先跟其他人跑，再跟他的后辈跑。跑船因为是个很累的工作，所以阿公是用他的血汗来赚钱。之后公司叫他去造船，造船的难处是天气和运输，因为基隆的天气有时晴有时雨，然后而且那个运输的材料很重而且很大，要小心碰撞与掉落。他不放弃，而且乐在其中，因为他在那边有很多的朋友，可以跟他们聊天，遇到困难也可以跟他们寻求帮助。阿公从
32岁开始在造船厂工作，并在民国97年2月退休。那时阿公已经60岁了。当时阿公只是为了一时的兴趣而去造船厂工作，但是后来为了养家糊口，所以才继续待在造船厂工作。阿公说他在工作时遇到最困难的地方就是产皮组装的部分，因为如果怕做错的话，还要再从头组装一次，那样会很麻烦。我觉得阿公为了养妻小儿女而这么拼命的精神，非常值得我们学习。然而，阿公最后还是继续待在造船厂工作到退休。老一辈的人对于自己所从事的工作非常引以为荣，不像现在年轻人在工作上稍微遇到一点点的不顺、小挫折或不顺的事情，就马上向老板辞职不干，一年到头都在换工作。我们也应该要延续这个精神，尊重喜爱自己事业的人，让自己在累积长久的经验后，成为这个领域的专家，就像故事里面的主角阿公一样，未来会是一个充满励志的小故事，以让他的人生故事流传给后代，成为后代子孙学习的好榜样，让后代的年轻人和阿公一样，可以刻苦耐劳，永不放弃，坚持到底。阿公他刻苦耐劳、努力不懈的样子，值得让我们学习。正是因为了家人，所以才要去努力工作。他工作了一天又一天，成就了一艘船又一艘船。阿公然后他做这个工作，不仅是为了养这个家这也是他可能也是他的梦想。他做这个工作的时候，只有一个人支持他，那就是他的老婆。可能还有很多人，在表面上是没有意见，可是在背地里却疯狂的骂他。对，这个工作他非常的辛苦，因为坐船要焊接，还有很多事情，可能会中途会突然受伤，而且还有可能会突然就焊接，可能会死掉，会突然会死掉，对，非常危险。然后跑船呢，非常的久，会很长一段时间见不到家人，非常孤单。但阿公这是阿公他的梦想，他想做这份工作，所以他坚持了下来，他做到了退休。这个梦想坚持下来非常的辛苦，我也可能会有挫折，可能会很辛苦，对，好吧。我觉得今天在座的各位听讲者，应该大部分的人都听过吃苦耐劳这4个字。如果一个人他能做到吃苦耐劳，那么他必定会有所成就。就像这个故事中的阿公，李昌彪阿公，他曾经是一位在造船厂工作的员工，这项工作也是他的兴趣。虽然途中遇到了许多艰苦困难的事情，但是他都没有因此而放弃。不会像社会上有些人，因为在做一件事情的时候遇到了挫折或困难，就放弃做这件事情，然后再去做另一件事情，这样不但会很浪费时间，最后也会2件事情都做不好。我觉得大家可以向这位阿公学习，
因为他从事造船这个工作30几年来，虽然遇到了很多困难，但是他都努力的克服了，一直坚持的走下去。然后，如今他最大的成就就是获得了许多专业的证照，成为了一个造船的专业人士。最后，他也获得了一个幸福美满的家庭。以上是我们第3组的报告，谢谢大家。